天呢是徐志摩的新诗啊，然后呢他是徐小菁跟杨芳仪两个女生唱的。那实际上这首歌如果你到网上去看，是有一些 background， 是有一些历史的。那个故事是有一点 sad， 所以我今天就不讲 sad 的东西，因为大家都开开心心来听歌。那我们看看就这两位熟男他们唱出来的味道是怎么样，好吗？好，掌声鼓励一下。我以前我在学校的时候跟我伙伴一起唱的时候，没有，我是上台表演过，因为觉得这首歌是什么歌。不过现在我带音乐带第一次了，所以现在看到它背后是一个凄惨的故事，也让我想到现在的像那个，就是说有些世界上有些国家、有些地方一个人遭遇到同样的事情，会死在这里永远。所以现在唱这首歌有种不同的。这样的应该是一种也许很多人没有听过的美曲之歌。南方今年里又一片骄傲